友誼馬路大賽車看台對開彎位，凌晨發生嚴重交通意外，一架私家車懷疑越線撞向對面另外一部私家車，兩男一女受傷。郭東梅報導。懷疑被撞私家車嘅女乘客傷勢嚴重，救護員要用擔架將佢抬上救護車。另外兩名男傷者就輕傷，3個人由救護車送往山頂醫院治理。肇事嘅白色私家車車頭嚴重損毀，擋風玻璃碎裂，碎片散滿一地。黑色私家車右邊後車門亦被撞至幾乎完全變形。警方一度要封鎖現場，由警員指揮交通。意外發生喺凌晨2點幾。據現場消息指，經友誼馬路由88伴駛往漁翁街方向嘅白色私家車喺駛至大賽車看台對開彎位，懷疑高速失控越線，撞向對面行車線嘅黑色私家車。澳廣視記者郭東梅報導。